大家好，我是孙红，又到了一个非常适合听爵士音乐的星期六的夜晚。大家好，大家晚安。相传在甲午战争之后，伊藤博文在这个地方用一碗河豚汤搞定了我们大清帝国的李鸿章先生，让他签下了马关条约，把我们的台湾割让给日本，然后就开始了长达50年，对，应该是50年的日据时代。在这段时间之内，日本人其实也算很积极的在建设台湾。有关马关条约的内容，还有日本之后对台湾的影响，请容我之后再讲，因为我们今天要来先讲这个春帆楼这个地方。延续我上一个礼拜的影片，春帆楼这个地方呢，它在这个赤间神宫的右边。你如果面海，你走出赤间神宫，往你的右手边走，大概走不到5分钟的时间，你就可以来到这个地方春帆楼。它是一间在赤间神宫旁边的这个歌烹旅馆。那歌烹这个东西，它这个日文其实我不会念，它这个应该念什么？shapong。好，不管。这个歌烹它的意思就是非常高级的料理，这个等一下我再跟大家解释。那春帆楼这个地方，因为是马关条约签署的地点，所以在华人圈内就非常，大家都知道，就尤其去日本的人，他们都非常喜欢的来这个春帆楼来这边看。那春帆楼它其实现在的春帆楼并不是以前的春帆楼，以前的春帆楼就是签马关条约的那个春帆楼。他在1895年的时候，1945年的时候，1895年是签订马关条约，然后可是他在1945年的时候，因为那个战争的空袭被烧毁，所以之后有历经很多次的重建。现在的春帆楼主要的建筑物在1985年建立，就是我出生那一年所建成的，然后旁边只有一个。1937年建于1937年的日清讲和纪念馆，日清义和纪念馆。这个春帆楼它一开始也不是春帆楼，但是春帆楼它其实是一个充满传奇的地方。我先讲讲这个地方的前身好了。春帆楼的前身，它是旁边的，就是我说你面对大海，面对下关门四海峡，往左手边走不到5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到的那个赤间神宫，就是我上一集的影片有讲的。这个我有截图，然后呢，它这个地方是赤间神宫的前身，就是阿弥陀寺的住持所使用的空间，不知道是住宿用还是怎样，反正就是这个地方是那个住持在用的。那在19世纪末呢，就是日本它实施了神佛分离政策之后，这个神佛分离政策之后，我有机会再开影片为大家讲解，因为这个讲起来又要花非常多的时间。那阿弥陀寺它在1875年的时候。就改设为赤间神宫。那不好意思，刚刚有点大舌头。好，那所以这个地方呢，它就废弃不用了。那当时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地方来自某一个藩主，就是那个藩主就是所谓城主啊，在日本的城主叫中津藩，就是以前在担任这个中津藩的那个御医的那个的南方医师，就是叫什么名字？藤野玄养，对，藤野玄养，他在这里经营眼科的专科医院。那在藤野玄养呢，他在1877年的时候，他买下这个地方，然后设立月坡楼医馆，然后呢，提供药汤料理，还有作为长期治疗病患的休养的场所。他们因为那个时候他们在治病的时候，他们通常都会也顺便提供一些药膳啊，或者是一些照顾的服务，所以他这个地方就是那个藤野玄阳医生，他在这边就是帮大家提供病人完善的照顾，然后这个地方它就叫做月坡楼医馆，当月坡楼医院那边讲。那后来呢，藤野玄阳他过世之后呢，在伊藤博文的建议之下面，就是伊藤博文跟这个藤野玄阳他们两个其实是好朋友，所以藤野玄阳的妻子藤野满他其实原本不姓藤野，但是他因为日本人他们女生嫁过来之后，通常有时候会改姓夫姓，所以
这个叫藤野满，我记得是藤野满，可是我不记得他以前姓什么，反正我也不太想记得。他保留了这个医院休养的功能，然后把这个医院改成了歌烹旅馆。然后呢，伊藤博文就为这个地方取名叫春帆楼。那1888年呢，正在那个时候那个伊藤博文他担任内阁总理大臣，他支持这个地方，他成为了日本第一间开放河豚料理的政府核发许可的餐馆。其实有很多喜欢看网络的朋友大概知道，其实不只是日本，在中国或者是很多地方都有吃河豚的这个，就是吃河豚，应该说习惯吗？因为我没有吃过河豚，所以我不知道。那大家常去看网络影片，也知道河豚这种东西其实是有毒的。那河豚这种东西，不管它是人工养殖或者是在海里野生的，不管，其实我都认为是有毒的。所以你不要看网络上在那边讲说什么人工养殖的没有毒，其实河豚绝大多数都是有毒。但是就是日本他们在处理，就是他处理河豚的那个师傅他可以把他的那个河豚弄到没有毒。那其实我自己也没有特别去研究，但是我知道河豚它是内脏还有它的血液有毒，所以呢，日本其实以前他们是禁止吃河豚的。那这个故事是这样，传说就是有一天呢，伊藤博文到了这个春帆楼去休息的时候，就是要签马关条约之前，他去那边休息的时候，他那天晚上呢就告诉那个藤野玄洋的遗孀，就是藤野满，就说我今天晚上想要吃鱼肉。那因为当时他们并没有准备鱼肉，所以那个藤野满就为他端上了河豚料理。那就是因为那个时候虽然日本政府禁止，但是在下关那个地方，他们还是有吃河豚的习惯。就他们也不管了，反正好吃嘛，人中毒就中毒，死就死了。就是你像台湾有人也喜欢吃生鸡蛋一样，那生鸡蛋它的致死率当然没有那么高。事实上吃生鸡蛋不会死，但是如果你不小心就是不小心吃到那个什么沙门杆菌然后中毒什么的，也是很容易的。所以说那个伊藤博文吃完之后就爱上了这个河豚。然后呢，传闻是这样，就是他在他的大力支持下，这里春帆楼就成为日本第一间政府可以合法使用河豚料理的这个叫什么？就是合法的餐厅这样子。那我们如果去日本想要品尝河豚料理，尤其是吃河豚的生鱼片，或者是不管是吃它的炸物还是生鱼片，那请你们大家都要去网络上查，因为我自己个人在出门旅行的时候，我都不太敢乱吃，所以我就没有吃过河豚料理，但是我实在很想去试一试。那我建议大家就是如果要去吃河豚料理的话，那要记得要找他们有政府发那个许可证的餐厅，要不然你会吃的心惊胆战的，怕你有命去没命回来。好，那我们就来讲讲这个鸽烹是什么东西。它其实是在日本高级的料理。那鸽烹呢，我这边查到的是鸽烹的发音是 gapun 这个发音，我不知道我发音对不对，等一下我会把那个字拖在这边让大家去念。那kapun 对，然后那它在最早出现在江户时代后期，鸽烹代表的就是高级料理，它与东京的乡土料理、江户料理就是以示区别，就是有区别。那到了现代，鸽烹最大的特征就是以吧台和餐桌为中心的开放式厨房，然后呢，师傅配合客人的需求与喜好，量身定做菜肴，而且客人也能够一边欣赏厨师在做菜，一边享受料理，就是一边欣赏厨师做菜，然后一边欣赏料理。那日本的这个料理的词汇其实有非常多啦，像什么鸽烹啊、板前啊，什么我刚刚有查到什么板前啊，然后什么本善啊、会喜啊、怀石料理、料亭啊这些什么的啊，这些我之后有机会再一个一个去做解释。那我们要知道，就是春帆楼它就是一间鸽烹旅馆，所以呢，你不要问我说为什么当初我去春帆楼参观的时候，为什么我没有在春帆楼吃河豚呢？就是眼前就有一间政府核发许可的，而且又是第一间，为什么我没有在那边？为什么我没有在那边享用河豚料理呢？事实上是这样的，因为你知道
在春帆楼吃一餐要多贵吗？就你光看那个割烹这2个字，你就知道那个高级料理是高级中的高级，不是我这种市井小民吃得起的好吗？所以我只能乖乖的鼻子摸一摸，去旁边的渔港吃拉面。OK。那在清朝与日本，我现在要非常小心的用我的字，因为其实我不太想讲对岸是中国，因为我们的国号叫中华民国，对岸的国号叫中华人民共和国。我个人觉得这是2个不同的东西。那不过因为我不想要去讲太敏感的话题，所以我们把话题拉回来。在清朝跟日本发生甲午战争的时候，隔年呢，伊藤博文代表日方，他全权与大清帝国展开和谈。那伊藤博文呢，他考虑到他这里可以俯瞰，就是在春帆楼。如果你有去过春帆楼，你在春帆楼这个地方，你往外看，它可以俯瞰到关门海峡。那在这里呢，可以展现出日本海军的实力。所以说他就觉得他这里可以去威吓到清朝的代表，所以伊藤博文他决定把那个谈判的地方定在春帆楼。那双方呢，就是李鸿章跟伊藤博文在春帆楼经历了29天的谈判之后，春帆楼也成为双方签署马关条约的地点。1937年，日本政府在春帆楼旁边又设立了日清义和纪念馆。那个时候我有去，他进去真的就是他重现了当初的会议上的一切，就是他有很多椅子啊，椅背上面还写什么李鸿章啊、伊藤博文，就好几张椅子，就是谁坐哪里，然后那个墙壁上面也有贴，就是当时李鸿章写的一些墨宝吧，然后也有贴一些就是伊藤博文写的文件、签署的文件之类的，很可惜啊。可是他那个地方，他展示那个椅子的地方，它其实被一个有点类似玻璃的落地窗罩起来吧，不知道是亚克力还是落地窗，因为我也没有白目到去碰啊，去敲一敲，这个是玻璃还落地窗，我不是那种观光客。那我进去里面，我其实也没有拍照，因为我进去里面，我不知道。它虽然日本很多地方它没有规定你不可以拍照，但是有些地方你进去里面，你就会下意识到觉得这个地方是不可以拍照，或者是说，就算可以拍，你也觉得你好像不应该按下那个快门，就很像我上一期影片讲赤间神宫，它旁边那个平视冢一样的意思嘛，就是到那个里面，你就会被那个就是那种肃然起敬，因为它重现了那个会议当时的那个地方的感觉。所以我等一下会网络上截图来放给大家看，就是你到那个地方，你也会感受到它重现了那个会议场所的那个感觉，然后你也会感觉到那个会议是如此的严肃，不是那么的轻松，然后你也可以感觉得到李鸿章啊，当时他是以什么样的心情去赴约，然后去签下这个马关条约。那在1921年藤野满过世之后，由下关当地的企业家叫做林平四郎，他以15万日元买下了春帆楼。那他直接继续承接春帆楼割烹旅馆的经营。在太平洋的战争的末期，春帆楼因为美军的空袭而烧毁了，就是我刚刚讲，所以他现在就是重新就改建了嘛，就改建成现在的春帆楼。那现在春帆楼其实我这样查资料的结果，就是由另外一间公司来接手经营，可是这个我不会念。然后呢，他就是这间公司，他后来又因为经营的问题面临破产，于是，在2003年设立了株式会社春帆楼，独立经营春帆楼的事业，然后并且将这个就是所有权转让给欧力士集团的欧力士不动产。其实现在的春帆楼，它经历了多次的经营权易手之后，它属于株式会社春帆楼所有。那这个公司它也是在日本各地提供高级和式料理的连锁餐厅。公司的资本呢，我刚刚查到是1亿5千万日元，然后登记地址设于东京都港区，春帆楼是它的下关总店，同时它还是有割烹旅馆。然后它也是那个地方的那个就是观光景点，大家都可以去看。进去看那个日清讲和纪念馆是不用钱的。那这里我查到说它在千代田区，还东京都千代田区中央区
大阪府这些地方都有分店。那我们都知道马关条约，它把台湾割让给日本。其实我每次讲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我都会跟我的学生讲，就是其实我们如果从历史上的角度来看，我们从荷兰、西班牙到后来的郑成功好了，还有清朝，或者是明朝，他们其实都不太重视台湾。那至于原因呢？其实我觉得我也今天这一集我也不想去多做细讲，因为这个要讲起来也是要讲很久。但是我可以跟你们讲，日本当初他其实一开始在得到台湾的时候，他也是不太想要台湾的，他甚至有开出1亿元吧，忘记1亿元，忘记币值是什么了，反正我记得是1亿元，然后有打算要把台湾给卖掉。他的理由是觉得台湾人不好治理啊，又很爱叛乱啊，所以对台湾人3不5时在给你搞叛乱啊，然后很麻烦啊，然后他就觉得想要把它卖掉这样子。可是后来就是有被那个时候的我忘记是谁了，到时候好像俄语元太郎吧，就是有劝，到时候之后我再专门做影片来讲这个故事啊，所以后来日本就有好好的经营台湾这样子。那现在我们也知道台湾很多重要的建设都是日本当时留下来的建设嘛。那所以马关条约其实到最后面，它在1912年之后，就是民国成立，清朝就是溥仪退位之后，就是由中华民国继承。那这个条约的中文原本现在典藏于国立故宫博物院里面，那日本的原文呢，则典藏于国立公文图书馆，国立公文书馆。那国立公文书馆是日本的那个什么国家档案馆，是内阁府直辖的独立行政法人之一，负责收藏日本历代所有公文。所以大家我不知道这个东西在日本能不能够就是参观，可是在台湾，如果你去故宫博物院的话，应该有机会。我说有机会，我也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去故宫工作，所以我不知道它会不会展出这样。那这里我们来讲讲马关条约，它在签约的时候，在3月21日呢，他们开始要进行停战谈判。那3月24日，李鸿章他乘坐轿子要前往春帆楼的途中，他途中被刺客开枪击中左脸，然后血染官服。那这个刺客叫做小山六之助，然后所以这个李鸿章当场就昏倒，一时之间现场大乱，大家都四处逃散这样，然后这个杀手就趁乱躲入人群当中，然后躲到路旁的一个店铺里面。随行的医生呢，马上替李鸿章进行急救，还好子弹没有击中李鸿章的要害，所以李鸿章就迅速康复。在过了4天之后，3月28日，伊藤博文他就担心国际舆论的指责，他同时他也很怕李鸿章就是被开了那一枪之后，他就害怕，然后就不想再跟你签约了，所以他就害怕李鸿章就回国。所以呢，他也害怕，就是这个中日的和谈会冻结，就是没办法继续，然后会招致其他那时候俄国、法国、德国、美国那些列强啊，就是进行调解或者是干涉。因为大家都知道，如果发生这种事情，如果列强介入的话，就是那些比较强的国家介入的话，那肯定日本它可以捞到的好处就不多了吧。所以以那个时候的角度是这样看。那以现在的角度呢，我觉得战争就是这样，就是如果你双方打，譬如说像现在乌克兰跟俄罗斯他们两个在打，那打到最后面，如果他们两个愿意自己讲好，或者是自己停战，那当然就是条件都好说嘛。可是如果说你引来就是其他的国家联合强行的干预，让你停战的话，那是不是有很多可能？譬如说本来赢面大的是俄罗斯啊，那可能俄罗斯它本来该得到的好处，是不是就没办法得到？所以我是举例哦，我不是说俄罗斯一定赢，我也不支持战争，就是我说以当时的角度来看的话，应该是这个样子。所以说那个时候
伊藤博文他担心这件事情，所以他就告诉李鸿章说，日方愿意停战，所以就只要马上进行谈判，我们就可以完成停战的谈判。所以3月30日就开始签订这个停战的协议了。所以说他们就开始进行和谈。所以马关条约之后，就是它的内容有非常多，就之后我再做影片为大家讲解。那我刚刚前面有提过，就是李鸿章他在去签这个马关条约的时候，有遇到刺客的那个开枪嘛。那这个刺客我也不多做解释，反正这个之后有机会再做影片为大家解释。我今天挖了好几个坑。那如果你有去春帆楼的话，你去春帆楼外面看，你就会看春帆楼外面右边有一条小小的路，叫做它就一个路牌上面就写李鸿章道，就是李鸿章的路。为什么这条路叫李鸿章道呢？在那个时候是这样，就是说，为了结束这个战争的和谈，然后他们又怕因为他那个谈判，其实我也前面也讲了嘛，他并不是说李鸿章康复就马上签合约，他也是拖了几天，就是3月多也拖到4月多，所以说他其实是来来回回，然后就要签这个合约。那李鸿章他也不是他当时去日本，他也不是住在春帆楼，他是住在春帆楼附近的一个地方，叫做我查到好像叫做隐界寺。那他到春帆楼之间，他重复使用这条小路，因为他就是害怕李鸿章再被刺客袭击，所以就一直让李鸿章使用这条小路。那这条小路是这样子，我那个时候去看，我也觉得它还好，我也可能有修过吧，所以我感觉没有就是我查到的资料写的那么神奇。我查到的资料是这样子，就是说这条小路就是春帆楼后面的山坡上的小路，非常狭窄，左侧是山体石壁，右侧是铁栏杆。对啦，现在的确右侧也是铁栏杆啦，就是石壁，然后面海的那边是铁栏杆，没错。那小路如果两侧有人把守，那绝对安全，我不这么觉得。好，那可是或许到那个地方，在那个年代那个时候，这条路的确是非常安全，所以那个时候李鸿章他频繁的走这一条路，所以这一条路就被称为李鸿章道。然后你可以，他真的有立一个牌子在那边写李鸿章道，这不是我乱胡乱，这是真的。所以如果你去春帆楼看的话，也可以去看看这条李鸿章道这样。那我前面说过，就是伊藤博文住在春帆楼，就是说他要吃鱼嘛。那因为海上暴风雨没有鱼可以吃，所以就是藤野满就冒险给伊藤博文摆上了河豚。那伊藤博文就爱上了河豚，就传说是这样讲，所以下令就是让让日本政府核准这个地方，就是成为第一间政府核发可以使用河豚的餐厅这样。所以目前的春帆楼它仍然是主打奢华的、豪华的河豚料理，还有很多名人都来吃品尝过。所以说是这个地方，如果你要去吃河豚，然后你又非常有钱的话，那我建议你可以去这边吃。虽然我没有吃过，我也觉得我这辈子可能没有那个钱去那边品尝高档的河豚料理。那传说中就是伊藤博文用了这个河豚料，在春帆楼用了一碗河豚料理来搞定的李鸿章，真的是这样吗？其实我也不知道就是关于马关条约这个东西，我们之后再来讲。虽然马关条约它影响了台湾的之后的命运，然后也影响了非常多的事情，但是因为最近我实在是不太想把影片做得太长，所以我觉得今天我就专注在介绍春帆楼就好。当年呢，就是我们去下关这个地方，其实一开始是因为我姐姐好像就是我姐姐跟我爸其实都有那个打游领队的资格，他们都有考过，然后就是后来我姐姐就可能就为了小试身手安排了行程。那他那个时候也知道，就是我在念历史系嘛。其实我从来没有讲过这个故事，就是我念历史系，我们家就是我爸最支持我，因为我爸他认为，虽然其实很多人都认为念历史没有什么前途什么之类的，可是对我爸而言，
我爸他却是跟我讲说，你一定要去读大学，不管你念的是什么系都好，就算是历史系也好，你要去增长你的见闻，去开拓你的视野。所以我爸他非常的赞同我去读，就非常的支持我去读历史系。那当然，我或许在读历史系的过程中，我也没有令我爸失望，就是我其实读的也蛮不错的。虽然说现在很多资料已经不太记得，需要就是先写下来，然后讲给大家听，还要不时的偷瞄一下。可是其实我那个时候历史系读的是还不错。那我姐姐知道就是我读历史系，然后也知道其实我对历史还蛮有兴趣的。她就在那一次，我们全家一起去日本的时候，他就带着我去走访了很多的名胜古迹。当然有的我知道，有的我不知道。那像春帆楼这个地方，我一定知道。那因为我们淡江历史系，可能因为主流的关系吧，学术主流的关系，我那个时候我们绝对必修台湾史。虽然我本人是不太喜欢台湾史，因为我觉得台湾史很烦啊。我自己身为台湾人，我这样讲台湾史好像有点过分。但是事实上，我的强项真的并不是台湾史，就是台湾史并不是我读的最好的，而且台湾史真的虽然就是我是真的是因为必修，所以我才必须去记很多东西。但是这一段日据时代的故事，其实真的还蛮有意思的，就是值得大家去深挖。所以我们就从这一集开始，春帆楼这一集。我之后会慢慢的去告诉大家，就是有关马关条约啊，还有就是日本人来到台湾为台湾做的建设，还有台湾对日本本身的贡献。就是可能大家会认为说，台湾就是日本的殖民地而已，日本能够对台湾有什么贡献呢？你错了哦。其实那个时候会派来台湾的那些人，就是派来台湾治理的，或者是派来台湾的学者，其实绝大多数都是从九州这个地方来。那九州这个地方，它又不是所谓像东京那些本土的，就是日本应该叫本州嘛，就是本州的地方的人，所以比较没有那么好的声望，或者是可能在学术上面。简单来讲，就是所谓的银牌得主啦，就不是第一名，不是最 top 的、最厉害的。所以说，他们被派来这边的时候，他们或多或少都有点被流放的失落感那种感觉。可是当初日本人一来到台湾啊，他们是派着军队去扫遍整个台湾，因为他们要治理这个地方嘛，他们真的是狠下心要来治理这个地方。就是他们也是很认真，就日本人的个性就这样，所以他们就是有特别的去考察过台湾的这个很多地方。他们不像说清朝啊，他们来的汉人，就是我在这个地方开垦，我就在这个地方哦，然后这个地方没有土地，我就到另外的地方。没有，日本会觉得这全部都是我的，所以我从台湾头到台湾尾我都要扫一遍，而且我是用军队扫一遍，就整个狠狠的横扫考察，这样考察一遍，这样扫描机这样过去一遍。所以说日本人我常常跟我学生开玩笑，就是也不是开玩笑，是真的。日本人他当初来台湾的时候，因为日本人的语言里面，他比较没有我不是说近代，我是说那个年代，他比较没有所谓的脏话。所以你去听到日本讲最严重那种那种暴走族那种那种故意要讲那个声音很浑浊那一种，就会让你觉得很脏了嘛，对不对？可是日本就是在以前那个年代又有什么走婚的那个什么习俗啊什么之类的，所以在对于台湾人或者是所谓的汉人或者是所谓的华人，当初在骂人的。不管我们用什么语言去骂人，一定都会有插你的妈妈，问候你妈妈之类的。那时候日本人听到你要跟我妈妈怎样吗 ？OK， 那是你家的事啊。可是他们也不知道你这个汉人是在骂他，所以为了这件事情，日本人在台湾还特别的去编辑了所谓的脏话字典，这个可以查到，就是日本人在台湾还特别来编辑，就是汉人我们台湾人啊骂的那个所谓的脏话，然后什么尖耳娘，就是这小心被黄标。刚刚那句哔哔哔，是什么意思？这样子。好，那不管
你这些学者呢，他跟着军队走。我的老师常告诉我，就是我那个时候在念历史系的时候，有某个老师、某个教授，他常告诉我说，你跟着军队走，在一个小岛，你跟着军队走，你没有到不了的地方，你绝对没有到不了的地方。所以这些学者他们跟着军队横扫台湾的时候，这些学者不知不觉就发现了，这个物种，以往没有人发现过，然后他们就回日本去登记，就是比如说发现了一种蝴蝶，然后他就回日本去登记这个蝴蝶，然后就没有人发现过这个蝴蝶，就是他某个生物学家，所以很多台湾的物种都是以日本人的名字去命名，就由来就是这样，就是有很多，然后你有如果说在学术界的话，你有新的发现，那就是一个非常重大的突破，就是你的成就就非常屌，非常了不起。所以这个台湾所以我才会说台湾也救了许多当时的日本学者，还有一些日本人这样。所以说在当时其实这个地方那些学者来台湾，然后他们发现很多新的物种，不管是植物啊、动物啊、什么昆虫啊、什么果实啊，都好。所以在某种层面上面，他们或许比起南韩，他们更愿意好好的对待台湾，或许是这样的。当然，这只是一种情感上的猜测啦，我并没有特别详细的去查资料，只是就我以前就是读的东西，然后我大概做一个经验的总结。但是如果我真的要详细的讲这一段故事的话，我会特别的去查很多资料，然后列举出来这样子。所以这个只是后话，大家就闲话家常。所以说，我们常常会嘲笑伍佰，也不是嘲笑，就是常常会讲台湾国语。其实呢，台湾国语这个词，它并不是在讲伍佰在讲的那种，就是台湾国语啊，不是在讲这一种。他台湾国语其实在讲那个时候的台湾人，他们要去日本留学。那你如果要去日本留学，你要去哪里留学？当然是东京嘛，东京最屌啊。那日本的国土内，它的日文，它其实都讲日文，它的腔调有很多种。东京那边有东京的腔调，大阪有什么关西腔啊什么，到甚至九州这边也有九州的腔调。那台湾人要去学日文的话，他一定学东京的腔调，因为东京最屌啊。就很简单啊，你要学国语，在这就是你一定会学北京的腔调啊，你不会莫名其妙去学一个上海的腔调啊，你不会去学一个四川的腔调啊，这样我也不太会学。好，所以说在那个年代，就是所谓的国语，就是讲的是日文是那个年代的国语，然后所以说他们日本人那个时候就是在讲台湾人的国语，讲的比日本东京的国语东京腔还要像东京的腔调，所以他们就会说台湾的国语叫做台湾国语，就是台湾人讲的日文，所以那个时候台湾国语是在讲这个东西的，就是这个就是破解了一个迷因，就是破解了大家常常在讲的内地。所谓的内地这两个字其实并不是指中国大陆，他那个时候内地其实就是在讲，就是日本人他们对于殖民地的统治，他们有一个主义叫做内地延伸主义，是这样的意思。所以说，其实我觉得如果你们有些小朋友，你们如果想要去用这些历史上出现的词汇，或者是去发扬光大你们的祖国的话，我个人建议你们，既然你们那么仇日的话，就不要用那个日本他们以前的用过的词汇，自己发明一个新的，好不好？那当然，我不是要挑起战争，我对各个种族，就算对大陆人，我也觉得没什么，我也觉得大家都是好朋友 ，OK。所以呢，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因为我不想把影片做太长。那当然，事实上我真的不喜欢讲敏感的议题，所以我都会刻意的去避开很多敏感的话题。
来讲这些东西，所以或许你们听得不过瘾，但是我的个性就是不喜欢挑起纷争，不喜欢去讲敏感的东西，就是所以好啦，我只是想要跟大家介绍春帆楼。今天那关于马关条约，关于日据时代，我们之后有机会再开影片讲，就像上次一样，就是赤间神功讲完之后，我就讲他隔壁的邻居马关条约的春帆楼。春帆楼讲完之后就会找机会来讲所谓的马关条约，还有就是所谓的日清讲和，然后讲讲李鸿章啊，讲讲伊藤博文啊，讲讲之后什么台湾啊、日据时代啊的3个时期啊之类的，或许你们的国中的课本都会读到。我也不确定我的影片的受众到底都是哪些朋友们。好了，那时间也有点晚了，今天时间就先到这里。我知道大家都最期待这一刻，其实我今天吃很饱，因为今天我姐姐她回高雄，然后我们就有去吃饭。但是我今天没有拍我们吃晚餐的那个餐厅是为什么？因为上次拍过，我等一下截图在这边，就是那个上次拍的那个中信港式饮茶。那既然都已经介绍过，我就觉得没有必要再介绍了，所以今天就晚餐我就没有拿起摄影机在那边拍啊，我妈也没有在那边问说，吃个饭你那边拍来拍去拍什么？没有，就是好好的享受我的家庭时光。OK， 好了，那时间就到这边，大家晚安，拜拜了。我是秀荣，我知道大家最期待这一刻，其实我也只是在减肥而已。今天晚上这一餐我不知道要胖几公斤，我今天吃的有点饱，不过，我平常有努力在运动。偶尔罪恶一点应该没关系吧 ？OK， 大家晚安，拜拜了，我是秀荣，大家晚安，拜拜。